26题继续使用我们的完全立方和完全立方差，这里面两项减，很明显应该是用完全立方差了。那 x 的3次就对应我们 a 的3次，但是后面这几个顺序要注意，减掉的是3倍的2乘以x 方 y， 你可以写成 x 方乘以2y 这样子啊，然后再加上的是3倍的这个 x 乘以2y 的平方，也就是 4y 方，对吧？最后再写那个减掉8y 3次是写成2y 的3次，这样就和谐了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这两项应该分别是 x 和减 2y， 它们差的3次啊，也就是我们的立方差公式，完全立方差。